安，我们座位时间已到，请将我们的手机关成震动或关机，请奏乐。耶和华是我的光，是我的拯救，我要惊是一罪。耶和华是我活命的快乐，我要惊是一罪。虽然有军兵怎样要攻击我，我的心也无惊吓。虽然兴起刀兵攻击我，我犹原自在。有一项事，我要对耶和华求，我犹原地爱得到。就是一世人站起耶和华的厝。咱今日吟诵新圣诗第201首，上主做我至好牧者，咱今日起立来吟。这是三个来祈祷，
慈爱爱我们的主，我们上帝，主，我们感谢你，感谢你再次赐给我们这美好的时间，那么我聚集在这里，一同来敬拜你，也求你来赦免我们，在我们生活当中，有许多时候我们会得罪你，或得罪我们身边周遭的朋友，不管是言语行为，都求你帮助我们能够胜过这一切，求你安慰我们的心，也求你帮助我们在医院当中，我们还有许许多多的事工等着我们一同去努力，求你帮助我们，赐给我们智慧，赐给我们力量，帮助我们有强壮的身体，还有许多的，不管是贫贱，或者是在我们的工作当中，还有许多工作等着我们去想、去做，都求主你来帮助我们。赵大父神，也求给你赐给我们一颗怜悯的心，帮助我们能够祝福来医院，不管是看病的，或者是来到医院的家属，让他们不只是肉体上得着医治，我求你来帮助我们，能够帮助这些患者及家属，在他们心灵上面也能够来认识你。求你来帮助、祝福这家医院每位同工，都能成为你有用的器皿，将你的恩典、将你的祝福、将你的爱，透过我们这些同工，能够祝福、帮助这些患者。你孩子这样祷告，就是奉主圣名祈求，阿门。啊，这是咱三个来看圣经，第四篇第二十三篇，诗篇第二十三篇。啊，我用华语来念，诗篇第二十三篇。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他使我的灵魂苏醒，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也不怕遭害，因为你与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在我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你用油膏了我的头，使我的福杯满溢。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这是我来介绍我们今天的讲师，他是纽西兰基督城坎特伯利大学文学硕士，也是纽西兰音乐学院音乐治疗硕士，主修是音乐学。他今天要带给我们信息是因阿密，我们将今天的时间交给王平安老师。If you need a hand, we all need somebody.
the problem that you'd understand. We all need somebody to lean on, lean on me. When you're not strong, and I'll be your friend, I'll help you carry on. For it won't be long till I'm gonna need somebody to lean on.早安，刚刚你们听到两首歌，一首是 Lean on me， 就是倚靠我，还有 Bridge over troubled water， 恶水上的大桥。这两首歌都跟倚靠都蛮有关系的。那歌词中说到，你有难的时候可以来倚靠我，你流泪的时候我会帮你把眼泪擦干，你可以靠在我肩上，还有我愿意为你奋不顾身，因为我们都有需要对方的时候。其实能够被依靠是一种很幸福的感觉，就像我们的家人、我们的小孩，甚至我们的宠物，他们对我们的依靠
是一种甜蜜的负担，当中带有对我们的肯定，还有信任，还有他们对我们的爱，还有需要。那不久前我在看一个数据，我找到两年前一个数据，他说在彰化这个地区有在职业的医生共有1927位，那每位医师的服务人口数是672人，甚至在福兴乡还有西周乡，每位医生的服务人口数是超过6000人。想到这里，我就发现，是的，被依靠是一件幸福的事情，可是当几百个人甚至几千个人他的需要都放在你的肩上的时候呢，或许就变得比较沉重。那这也是为什么我今天会来到这里，就是要表达我对你们每一位的敬意还有感谢。我觉得你们的辛苦是我们没有办法想象的，但是如果少了你们，是我们更无法想象的。所以谢谢你们付出你们的专业还有心力，让我们都有了 somebody to lean on。 那想跟大家介绍一下我自己啊，我叫做王平安，我是一位音乐创作人、音乐治疗师还有家庭主妇。那我的童年是在冈山的眷村军眷长大的，我爸爸他是一位军人。从小呢，我就是体弱多病，然后非常的害羞，非常的退缩，连有时候我妈妈叫我到对面杂货店去买一瓶酱油，我都像世界末日这样子，很恐怖。那唯一比较好像比较勇气的就是我妈带我去看牙齿，然后去拔牙这样子。那时候我就不知道哪来的力量呢，就是跟那个牙医搏斗这样子，就是对啊，垂死的挣扎这样，到最后他放弃，他就没有帮我拔这样子，对啊，所以还蛮奇怪这个勇气。所以呢，我除了很害怕接触新的人事物以外，我最怕的应该是我的爸爸。那他是空军官校的讲师，对于孩子还蛮严格的，就他规定我们家每一个孩子都一定要学音乐，然后一定要有硕士以上的学历。那如果是女儿的话呢，结婚以后一定要当家庭主妇，在家相夫教子。如果违背了爸爸的计划的话，甚至质疑他的话，后果不堪设想。那我13岁的时候呢，我们全家就移民到纽西兰南岛的基督城，为了在那边要重新开始，要生存，也为了得到爸爸的肯定，我好不容易在音乐系里面撑到硕士，我觉得还蛮奇迹的。像我这个情谊不是很精的人呢，可以撑到硕士，我觉得上帝的恩典。但是当我毕业的时候，我对于我是谁，我为什么而存在，还有我要怎么面对我的人生，都是一知半解。那当我离开家的时候，我好像就是在爸爸手下当了20几年的兵一样，刚退伍，然后就很迷惘，不知道自己在干什么。那个时候呢，我就申请了我人生中第一份我想做的工作，就是没有人逼我，那时候爸爸也不知道。那我们当初这个面试还蛮有意思的，坐在我前面是一位人看起来非常好的主管，那对他问我都是非常客气的，可是我后来发现他看着我的履历，然后又看着我，然后就欲言又止，然后不过他还是问了我一个问题，他说你知道我们这工作难免帮人家把屎把尿洗澡，你觉得你做得来吗？那我那时候也愣住了，因为这好像不是我们平常面试典型的问题哦。那我说我没有做过，可是我觉得我应该可以。他就凭这句话他就录取我。那录取我做什么呢？就是做老人院的看护助理。那你能想象，对啊，我爸妈知道的时候都认为我是疯掉，很难了解我在想什么。
可是这件事情我就蛮坚持的。那在老人院的时候，我就战战兢兢的学习每一件事情，因为什么都不懂嘛。那在国外的老人院，他们设备其实环境都相当好，也很舒适。只是你一进门还是难免那种扑鼻而来的老人味，就有点像是发霉，可是你也可以说是无形中一种死亡的味道。那那边的老人他们通常有自己独立的房间，可是他们过得非常的孤独。那甚至有一些人他们已经是眼神呆滞行尸走肉的状态。那我一开始的工作呢，就是伺候他们吃午餐，进进出出房间，送饮料，陪同护士送药，帮忙整理卫生需要啦，还有清扫那个场地等等。曾经我也自愿做夜班，那半夜巡逻的时候呢，要一个人独自在黑暗中走过一条长长的走廊，然后我就用我颤抖的手拿着手电筒走遍了老人院的每一个房间啊。那你做了一阵子，你大概就会知道说，大概几点哪位婆婆会请我们帮她涂药膏啊，几点的时候呢，另外一位婆婆一定会按铃叫我们帮她泡一杯美露。那还有哪一位爷爷呢，他很可能会突然忘记他的房间在哪里齁，需要去协助一下。那最可怕的是在哪一个房间有哪一位高龄的婆婆齁，她常常会有幻觉有人在她房间。然后最重要的是你绝对绝对不可以告诉她说这些人不存在。所以呢，即使没有特别的需要，还是要走遍房间，然后要用手电筒照一下每个人齁，确定那个呼吸还在。啊，记得有一次做夜班的时候，大约凌晨三点，我在打扫一个大厅哦。那时候在吸地板的时候，然后就抬头看，就看到前面一架钢琴，然后那个感觉真的很奇怪，就突然有一种冲动想上去弹琴。那个时候，就在那一天晚上，我跟上帝许下了一个愿望。我说，上帝，这世界上有这么多孤单的人，虽然我的琴并不是弹得最好，而且我对自己并没有什么自信，但是我希望有一天我能够用音乐来陪伴那些孤独失落的灵魂。你知道吗？这个愿望是11年前的愿望，但是上帝居然垂听了我那个微小的声音。所以后来上帝就让我有机会去进修音乐治疗硕士，然后毕业以后呢，又开始有灵感，能够用音乐创作来陪伴更多人。那我现在跟大家分享一首我自己的钢琴作品。
那我刚刚弹奏的是去年创作的一首曲子，叫做 Conversation， 也就是对话的意思。那在实习音乐治疗的过程中，我学习如何与病人来对话。虽然有时候我们用的无法用言语来沟通，譬如说智能障碍啊，或者是唐氏症、自闭症，还有脑麻的孩子，我们可以用简单的语言沟通，但是我会用很多有表情的图片啦，还有不同的乐器，那特定的音乐活动，还有即兴的演奏，来进入他们的内心世界，和他们对话。那有时候我们也会接触到一些就是他的情况非常复杂的孩子，就是到一个程度，就是每一次我们在一起的时候，我都一定把我们即兴的音乐录下来，因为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是最后一次。那我觉得他父母可以留下这个宝贵的记忆，他关于他孩子的记忆。那我自己曾经遇到比较无助的案子呢，她是一位脑麻的女孩，她年纪跟我当时差不多，二十几岁。小时候她曾经有过很正常的，算是正常的童年，但是之后呢，她妈妈就必须目睹她的女儿，就是全身的功能就是慢慢这样子退化到全身瘫痪，然后只剩下脸部的表情，所以我只能凭他的眼神来判断他的反应，所以我会用乐器还有歌唱的方式与他互动，有时候呢就会逗他笑，那当他笑起来的时候，他妈妈就也放松下来，然后就陪我一起逗他女儿。但是呢，有时候我也会失败，我会得不到任何的线索或者是回应，那很挫折的离开他的房间。我记得我还接触过一个年轻人，我对他印象非常深刻，是因为他 是一个非常有礼貌、非常有教养的年轻人。那他是肌肉萎缩，他是坐在遥控的电动椅上面。那有一次我就跟他聊天，那时候我抱着一个吉他，就是到处游走。那他就跟我聊到说，诶，我爸爸以前他是一个吉他手呢。哦，我说真的吗？我说那你要不要陪我一起弹吉他？然后他就有点不知道怎么反应。那我就用我的左手压了一个和弦，然后呢我就拖着他扭曲的手陪我一起刷下了那个和弦。然后当他的手刷完这个和弦的时候呢，他整个很像触电一样，就是他非常的震惊，然后他也非常的感动。他说，他一直说谢谢你，谢谢你。他说，我长到这么大，连我爸爸从来就没有陪我做过这样的一个动作。所以，身为音乐治疗师，就是成为别人的陪伴，为无法为自己发声的人搭桥。用行动来告诉他们说，你是有价值的，我愿意来了解你，分担你的心情。 Lean on me， 你可以来依靠我。但是我也会碰到一个问题，我不知道在座的你们是不是也会碰到，就是当你进入到一个陪伴人、照顾人的专业的时候，你花那么多心力为别人付出，当你自己遇到困难的时候，你会发现到底谁是我的依靠，谁是我的支柱。小时候我试着依靠爸爸，就是当他的乖乖牌，那尝试能够达到他对我的期望，能够换取那样一份的安全感。但是总是有那么一天，我长大了，我开始有自己的想法，那爸爸就不再接受我，甚至后来他真的跟我断绝父女关系，因为我的人生跟他对我的计划差太多了。那离开家以后呢，我试着用爱情来包扎我的伤口，
结果好像也不是很有用，因为我差点嫁错人，所以不过好险，神保守。那当我进入音乐治疗以后，我才发现，哎，原来我自己也是个病人。除了在家里面，还有爱情里面受的伤以外，那个时候，医生发现我有天生那个的血管瘤，它就长在非常明显的地方。其实你们在座或许可以看到，就是在我的左脸颊下面，有比较肿一点。好，之后再看。所以其实在我第一次照 MRI 的时候，它的那个 size 就是像高尔夫球这么大一颗。那医生说那也没有办法呀，它只会越来越大呀。那真的不行的话，你就来打血管硬化剂好了。可是我又觉得要打血管硬化剂，那风险他当然很老实跟你讲嘛，那你可能会中风。OK， 所以我觉得其实人生中有太多无解的难题哈，它不只会发生在别人身上，也有可能会发在我的身上，或者是我爱的人身上。那在那个时候，谁是我们真正的依靠呢？在纽西兰的规定是这样，要成为一个注册的音乐治疗师呢，你必须有自己的心理医生帮助你处理个人还有工作上的问题。可是你想想啊，我把我的垃圾都倒给了我的心理医生，那心理医生的垃圾又倒给下一个人，而就这样子，世界上的问题就这样子倒来倒去，不停的循环着。是的，我们当然是需要为我们分担担子的人，但是我们所依靠的人，他其实也跟我们一样有限。所以我想鼓励大家，除了多照顾自己以外，也能够来依靠上帝，因为他才是我们真正坚固不变的靠山。那我们刚刚有读到圣经里面有一个很有名的诗，就是我们刚刚唱到看到的诗篇23篇，他把上帝形容成我们的好牧人，那我们都是他的羊。他说，耶和华是我的牧者，我必不致缺乏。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他使我的灵魂苏醒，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却不怕遭害，因为你与我同在，你的杖你的竿都安慰我。在敌人面前，你为我摆设宴席，你用油膏了我的头，使我的福杯满溢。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直到永远。在这最后我要分享的7分钟，我想要播放一首我专辑里面的作品，它叫做《走过》。当时的灵感呢，就是从我刚刚读的那首诗而来的。那等一下你听到音乐当中的起伏转折，它就象征了我们人生中会遇到的事情，甚至是死因的幽谷。但这首诗的作者因为依靠他生命中的好牧人，所以他说他并没有惧怕他生命中的大风大浪，甚至有时候灾祸也能够转化为祝福。那我现在就邀请大家能够放松的来聆听这首曲子，也希望它能够在这个早晨给你一种平静安稳的力量。
感谢王勉老师用音乐的方式让我们来亲近神。这时请院长室报告。各位同工大家平安。我们非常谢谢王勉老师带来的信息。他还提醒我们我们依靠的是谁。有时候我们在忙乱之中常常会忘记我们依靠的是什么，造天地的耶和华，依靠的是万军之耶和华。有时候我们一忙就忘记了为了一些小事就忙乱了，但是我们要回到那个起初创造我们的神，那我们就可以重新得力。好，那我这边我来报告，我们9月28在我们二林我们的婚宴我们有开幕这个神经血管中心启用礼拜，我们也照顾我们比较偏远的婚宴。好，10月1号起我们开始有打那个流感疫苗，那可能是鼓励我们的同工都要去打那这个是一针见效那我们也医师我们也带头来做这个示范，那我们也比较年长的患者我们也有提供所以这个可能各位同工可以鼓励家里有长辈也可以来施打。10月1号我们有圣文森的外宾的来我们这边参访。好，这是也是10月1号我们的医车会来我们这边做查核，实验室的生物安全查核也都顺利的通过这个也是光田光田来跟我们张基做全人教育的交流。还有10月1号还有一个那个德国莱茵服务品质认证跟友善环境的认证好，那最后我们是零缺失通过我们已经连续3年我们的服务品质已经算是有一定的水准我们大概也平常在我们的工作服务病人都已经建立一定的习惯好，那委员特别针对我们的张基 APP， 他来之前真的有去用，他用完他赞许有加因为他用了很多医院的 APP，他觉得我们的医院的 APP 是相当好。那还有针对我们的高龄化的部分我们有特别简报给他了解他也觉得我们做的也相当的好。好，还有我们10月7号我们6一病房整修启用这个相当漂亮大家有空可以去看一下相当漂亮的病房。好，那我最后报告这边，谢谢。这是咱三个人生圣诗618首，咱就信靠上帝，请咱起立来吟。
作道请陈清牧师。天父上帝，你是我们真正的依靠者，所以我们特别将我们的国家在面临这个总统立委的选举，求你带领我们的百姓能够在圣灵的引导帮助之下，让我们显出我们国家真正的领导者。我们也知道你是我们的帮助者，所以我们也将我们的意愿在这里的服侍，仰望神你的保守跟带领，特别赏赐给我们所有医护人员有上头来的智慧跟能力跟信心，来协助在病痛当中的每一位我们的乡亲。我们也在这里特别纪念到因为流感受到困难的弟兄姊妹们，恳求你与他们同在，安慰他们，扶持他们，让他们因为你的同在，你的帮助，让他们从这些苦难当中得到你的医治。我们也再一次为着我们员工每天的进出，需要神你的帮助，你的平安时常随着他们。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常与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请坐。